那个我是电机三乙的朋友圈，然后这个是我要报告的主题，就是感应电机快速的性能测试。然后在效率测试方法 A，在工业中用于确定感应电动机的效率。那个测试方法 A 是什么？在后面等一下会有详细的解释，说它从哪里来的，然后它是什么东西。然后难得在这种使用这种方法，然后在收集数据之前，被测机器就是要先达到热平衡，就是因为有的机器它可能还没有达到热平衡，它可能出来的数据会有点误差或者落差，然后所以必须要那个达到热平衡，然后热平衡要看机器，有的机器它如果马力比较小的，它所需要的时间就会比较短，然后如果像这篇文章这篇期刊它会有用到100马力的，或者是120还150马力的样子，像这种比较大的，它可能就需要花费大概8个小时啊4个小时不等这些时间，所以它其实就要浪费就是很多，它不只要浪费时间，然后它要浪费很多测试的成本，例如说它的电费，然后还有人力啊等等，所以本文提出了一种比较新的简单的技术，这可以显著地减少感应电机满载测试它所需要的时间。然后就它这边举的就是它只需要，简单来说就是它只需要在满载的条件下运行30分钟，就它大概是每10分钟记录一次，总共会有10笔资料从0分钟记录到30分钟。然后温度还有速度值，它们两个之间的关系是这篇文章研究的重点。我看然后下一张投影这个是它的简介，就是它从哪里来的，就是我是在 IEEE 上找的，然后这里是它的那个发表的时间，它是从哪里找的，然后这个是它的那个页数，然后这个是它的登录号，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啊，然后来看下一页。好，在简介要要生产高效的电机，然后要降低那个传统的电机的损耗，所以行业其实对于那个高效电机的需求它是不断的增加的。三项感应电机的效率评估在过去3年之中其实是有很大幅度的增长，其实这有助于降低不断增加的电力成本，就刚刚有说到就降低电力成本，所以其实蛮多行业对这项事情其实都很感兴趣，所以他们会使用各种解决方法或者是方案和技术来生产具有降低传统电机损耗的高效电机，是当前那个电机制造商他们所关注的焦点，他们 focus 在这上面。好，再来这个是引用，其实这篇期刊，它引用其他人的期刊，并解释它效果不好的地方或是哪里需要改进。那引用蛮多的但是我没有拿很多出来讲，我大概挑个几个，那找一下。那他引用了很多，然后大概挑其中几个来讲而已。好，第一个是三项变频驱动系统那个效能的测试方法，然后他在里面所述就是在不同速度和负载下校正电机效率的程序，则需要更多时间来完成任务，这其实会增加那个测功机的测试成本，因此需要一种将感应电机满载性能测试所需要的时间降到最低的那个技术。然后再来第二个就是通过空载加速减速测试
完成大型感应电机的参数识别。大型感应电机的转动惯量，然后机械损耗和电机参数是通过利用离线确定方法确定的。然后该方法基于在空载条件下执行的，直接在启动和那个停机之间测试。然后使用的那个机器模型是近似模型，所以这其中它其实忽略了那个铁榫电阻。该技术的缺点是它仅适用于大型电机，就是不用于小型的可能5马力啊、3马力这种电机。但是因为这种机器的它质量其实很大，可以让转子停转一段确定的时间，这足以获得一些通常从锁定中提取的电机参数。然后再来第三个是三相感应电机快速那个效率测量的新方法。在这篇论文中，使用合成加载技术来代替耦合加载。尽管作者他其实声称说与传统测功机方法有可接受的一致性，但所提出的技术缺乏适当的，他没有去做全面的验证，因为他只用了一台小型机，大概7.5 kW 来证明该方法是准确的。所以其实众所皆知，其实在感应电机根据其设计和核定功率在行为上存在很大的差异。然后它只有检查一台机器，并不能反映一系列的那个感应电机的那个原理。然后再来最后一个就是多项感应电动机和发电机标准测试程序。这其中描述的那个效率测试方法 A， 就是刚刚上面有提到 A， 这是通过使用测功机完成的。其中输入电功率由瓦特机测量，然后输出的机械功率在线扭转传感器测量。不是，是在线扭矩传感器测量。然后看下一页，然后再就是它的好处就是与使用测功机进行传统的8小时满载的测试性能相比的话，所提出的技术，其实它只需要3-4分钟的满载测试即可以，就大约精准的估算满载效率，这等于减少了93.75%的那个时间还有电费。下一页是，所以他们其实做了大量的测试，包括通过扭矩速度和温度的测量来分离所有的损失。然后他们发现了2个变量之间有趣的关系，这2个变量是它的速度还有温度。然后最左边的这个是电机的明盘，然后在机器上施加满载的扭矩，然后每隔10分钟以后，10分钟测试一次它的速度还有它的温度，然后满载测试在30分钟后停止，然后它收集了4组的资料，然后把它列出来。就是这个是速度相对于温度的作图，其中清楚的显示了它的线性关系。然后这个是它的那个方程式的，等一下会再带回来。然后上一张投影片的四个温度、速度测量值在机器满载负荷记录的，并且是由起点是由那个轴承损耗稳定运行，而使机器略高于环境温度时。然后另一方面，上面所示的测量值是在4种不同负载，即满载或者75%、50%还有25%下记录的。然后并且起点是机器处于
处于满负载温度时。然而，正如预期的那样，温度和速度的关系在两方面都有显示出它的线性的趋势。然后，即从低温到高温和从高温到低温，这里的目的是确认感应电动机中它的速度还有温度关系的线性。线性回归用于生成一个直线方程式，从而根据电机的满载速度估计满载温度。要估计满载温度，必须知道电机的满载速度。此阶段唯一的选择是使用名牌的核定速度。对于3.0马力的，就是3马力的机器的电机，直线方程是在上一张图片左下方就刚刚讲的这一个。好，然后这个是他们所提出来的算法流程，就他们就引用了很多那个刚刚在就是他们在这个地方他们的公式啊，他们的算法，其实他们引用了蛮多的，就他们的算法流程都写在这里。然后第9个，上面这个表格是3个电机的实测效率与估计效率，他们使用所提出的算法对3.0马力啊，还有7.5马力，还有100马力等电机进行了测试。结果显示，满载效率的精确度处于可接受水平。你看，其实蛮小的，就是这是它的那个测量的，然后这是它估计的，其实它的误差只有在0.09%、0.05%、0.5%左右。好，下一页。然后为了进一步研究所提出技术的有效性，就没有跟刚有一个论文，它只有拿一个7.5马力来做，然后就以偏概全这样。它是有在找其他比较大型的电机，它找了7.5马力啊，还有100马力，还有150马力的电机，它也进行了相关的测试。然后这张图它是因为100马力跟150马力它其实蛮大的，所以它这个是在它是在那个加拿大一个认证的实验室做的。然后就上面这张图，就这个。好，然后再来上面这个表格是150马力的估计效率和实测效率与速度，检查了所提出方法的满载和部分负载以及相关速度的准确性。然后从上面可以看出，当比较测量值和估计值时，每个负载的效率和速度的结果再次处于它可以接受的那个精度的水平内。好，下一张，再来最上面的表格是被测机器的预测温度与实测温度的对比，这个，然后再来参考温度是在测试前使用温度计测量的。然后这个是一个最左边这个是7.5马力的温度与速度的曲线图，就是也是他们的实验的结果。然后中间这个是100马力的电机的温度还有速度的曲线图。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最右边这个，就是150马力的温度还有速度的曲线图。然后再来，刚刚其实有提到，就是要注意的，就是这里的数据库中包含了大多数感应电机都是全封闭风扇冷却型，因此所提出的算法仅对于这些感应电机有效。然后再来做个结论，就是效率测试方法 A， 就测功机测试嘛，在工业上用于测量感应电机的效率，但是通过这种方法进行的性能测试通常需要花费很长的一段时间才能
准备好收集数据。测功机测试的相关成本其实也很高，这主要归因于电机需要很长的时间才能达到它的热稳定性，然后才能进行测量。与使用测功机进行的传统8小时满载测试相比的话，本文提出了这种它只需要30分钟的满载测试就可以在可接受的那个进度估算范围内，然后估算满载效率的最有效的方法。然后这项工作的新颖之处在于，通过使用测功机的方法，可以显著地减少在收集数据之前，达到被测机器热稳定性所需要的一段很长的时间。所提出的技术基于机器温度和速度之间的线性关系，然后该算法通过测试4台电机、2台小型和2台中型的感应电动机进行验证，结果显示了可接受的那个精确度，还检查了该方法的重复性，结果它其实有蛮高的准确性的，就他们也有重复做好几次。然后该技术可用作节省与测力及测试相关的时间，还有成本，还有工具。好，最后就结束了，谢谢。